小蜥蜴的火山冒险。在炎热的沙漠边缘，有一座高耸入云的火山，直通天际。小蜥蜴总是对它充满好奇。传说火山口藏着一颗七彩的石头，据说它能发出美丽而迷人的光芒，并实现心中最深的愿望。小蜥蜴听过这个故事很多次，但火山那陡峭的山路和险峻的环境让它一直不敢尝试。每次想到要攀登这座巨大的火山，小蜥蜴的心里就充满了害怕。有一天，小刺猬兴奋地跑来找小蜥蜴说：“你知道吗？火山顶有颗七彩石，据说它真的存在。我们一起去找它吧。”小蜥蜴一听，内心掀起波澜，它既想一探究竟，又害怕山路的险峻。火山太危险了，它低声说：“我怕我们办不到。”小刺猬拍拍它的肩膀，笑着说：“不用担心，有我陪着你。我们一步步来，就当是一次冒险。”小蜥蜴望着小刺猬自信的眼神，迟疑片刻后，终于点了点头。经过一番挣扎后，小蜥蜴终于决定鼓起勇气，跟小刺猬一起踏上这段未知的旅程。起初的山路还算平坦，他们边走边说着有趣的话题，不知不觉地就走出了一大段路。但渐渐的，地势变得崎岖不平，风沙铺天盖地，小蜥蜴几次被刺骨的风沙打得睁不开眼。小刺猬不时停下脚步，帮它拍掉身上的沙土，还笑着说：“别怕，只要一步步来，我们一定能做到。”这句话像是一股暖流，驱散了小蜥蜴心中的不安。随着他们越走越高，山路愈加险峻，他们不得不攀爬陡峭的岩壁，甚至要跳过一些深不见底的裂缝。小蜥蜴的爪子被磨破了，它累得气喘吁吁，心里忍不住冒出退缩的念头：也许我根本不该开始这趟旅程。但每次小刺猬回头，轻声说：“我们快到了，再努力一点。”这简单的一句话让小蜥蜴重新振作。他发现每一次小刺猬的鼓励都让他多了一分力量。当他们接近火山顶，四周的温度越来越高，空气中弥漫着浓浓的硫磺味。小蜥蜴觉得每一步都像是在挑战自己的极限，但他内心的渴望比任何时候都强烈。他心想：我已经走到这里了，怎么能半途而废呢？他咬紧牙关，跟随着小刺猬一步一步地攀上了最后的岩壁。终于，他们来到了火山的顶端。火山顶的景色让他屏息，那颗七彩石安静地躺在火山口，闪烁着耀眼的光芒，把天空映得五彩斑斓。小蜥蜴小心翼翼地靠近，伸出爪子轻轻触碰它，感受到它温暖的能量。小刺猬在一旁笑着说：“我们成功了，这一切都是值得的。”小蜥蜴点点头，眼中闪着泪光。他觉得自己像是完成了一件无比重要的事情，心中充满了无法形容的满足感。站在火山顶，他看着脚下那条险峻的山路，脑海里浮现出一路上的种种挑战。小蜥蜴惊讶地发现自己不再害怕那条艰难的旅程了。他对小刺猬说：“原来只要坚持下去，许多看似不可能的事最后都能做到。”小刺猬笑着点头说：“没错，真正的勇气就是在害怕时还能勇敢地向前。”从那天起，小蜥蜴再也不怕挑战了。他学会了，只要心里有目标，就一定能找到方法克服困难。而且，他也明白了，朋友的鼓励和陪伴是多么重要。无论未来还会遇到什么样的冒险，小蜥蜴都相信它能勇敢地走下去。
他把这次火山冒险深深地记在心里，因为他不只是找到了一颗神奇的石头，更让他学会了什么是勇气，也成为他生命中最珍贵的记忆与启发。